你找我有事吗？如果有事的话，你可以开诚布公的说。有事儿。您肯定也知道我现在的境况，我现在欠公司200万，您能帮我这个忙吗？行，我怎么帮你？我给您打个欠条，我一筹到钱，第一时间把钱还给您。我为什么要借给你这么多钱？你和我的关系，也就是喝了1顿酒而已。对。算了，既然你能向我开口，那就是说明你已经走投无路了。我帮你，走，跟我出去散散心。好，不用找了啊。就里边请。好，请。等你啊。你，切，你这是生我的气呢，还是生自己气呢？没有啊，就是我本来不是答应帮你的忙吗？结果给搞砸了。没事儿，真的。我也想通了，上面怎么决定的，我就接受。我把自己的工作做好就可以了。我本来就是个干活的命嘛，争不上什么，也不想争。可是林总还因为这事儿训了我姐一顿呢。那凭什么庞一山想干什么就干什么呀？林总这分明就是看我姐好欺负，挑软柿子捏。你在公司大堂这么恶意的评论你的上司，你的情商比我想象中要低哦。你说我情商低？
算了，随便你怎么说，反正这件事是我搞砸的。这种沮丧的心情我也有责任。我请你吃饭，吃什么？你定。西餐。可以，那就去你姐朋友那个周练那儿吧。我不想去周练那儿。怎么了？不知道，我一直觉得周练就是个狐狸精。你豁达一点，有一颗包容心。什么叫有一颗包容心啊？那是因为你没看见。哎，这是疯了吗？什么情况啊？不干了？我没听说周练有什么事儿啊。咱附近换一家别的吃吧。哎，我知道有家日料还不错，咱们去吃那个吧。哦，来得及吗？来得及，特别近。你来啦？不开会了？开完了，没什么可说的，该同步的都同步完了。那你让我大老远的打车过来，你为什么不提前告诉我呀？你不说你每天都想见着我吗？也是啊，见到你了，也算没白来。得了吧，昨天明明都在等杜嘛。你们聊什么了？没聊什么。上车说吧。你打算就这么一路装死混过去是吧？